比如啊，你洗衣服了，放了好几件，进了水了，洗开了，结果你一扭头一看，有一件落下了，没放进去，这是第一个情况。第二个情况，你衣服放进去了，哎，它刚洗上，你想起来口袋里面放那个啥东西没拿出来，比如钥匙。这两种情况，滚筒洗衣机你咋办？咱先不用说解决方案，就说咱的粉丝有多幸福，就是这些问题啊，你在别的地方他想都想不起来。这期视频保不住以后你就要用上了，你给往下看。这几年你买的洗衣机，大多数啊都有一个功能叫中途添衣。这个功能你在这个操作界面上你找不见，你最好是买的时候就问清楚卖货的人。言归正传哈，比如说你放进去5件衣服，刚洗开，你一扭头看见第6件你落下来没放进去，你自己透过这个透视窗，你先看啊，水位只要是在胶圈以下，你赶紧到这儿点这个暂停键，然后这时候你听见嘎巴了一声，你这时候就能把门打开，然后里面再加衣服，这就叫中途添衣功能。人们说你这胡说了，那水这点那能洗？我跟你说，这里面深了，你洗秋衣秋裤背心儿裤衩儿那点东西都用不了这么多水。为啥说滚筒洗衣机省水呢？你关住门，你看见里面水灵咣当浪花马趴的，那是因为啥？那是它转起来了，水在里面晃的。有的时候你洗大件，那它东西多嘛，那你水位肯定超过这个帮子了。超过这个帮子的情况下，那你就是把这地方摁烂了，它也不让你开门，你也不能中途往里面加。第二种情况，当你刚开始洗衣服的时候，你突然想起来口袋里面有个东西没拿出来，也许是个耳机，也许是个钥匙，这时候咋办？也是赶紧点暂停，嘣的一声又响了，然后你开门，哎，从这里面把你那件衣服捞起来，自己在这儿手拧干这个水，把东西掏出来，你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关门再启动，让它正常再洗。这儿有3个重点啊，想操作中途添衣这个功能，我刚才一直说刚洗开，你记住啊，洗到半中间不行。为啥不行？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，这个程序它有固定的洗涤时间。你说你已经45分钟的程序，你洗了30分钟了，你再添进去衣服，那能洗干净吗？第二个原因，滚筒洗衣机洗涤的时候里面都有温度了，当滚筒里面的温度升至45度以上，这个门是打不开的，防烫保护。总结一下啊，中途添衣或者中途想起来口袋里面有东西想往出拿东西的情况，一定是程序刚开始的时候啊。咱就说为啥那么多干家电的同行他们都抄我视频，照搬我视频？咱先不要说解决问题的能力，思考问题的能力他们就比不上啊。你平时抄我视频上瘾的那个女的啊，就那个蓝衬衣啊，每天穿个裙子站那巴巴的那个，就是说你了啊。我不管是你厂家没那个水平，还是你们那个厂家压根没有这种能人，我多次跟你说，你一而再再而三没完没了的抄我视频，你连置顶视频都是抄的我的，我要就是一条条举报你，你那视频删的都不剩几个，这叫知识产权剽窃，知道不知道？我是瑞哥，主页有我简历，有我以前发过的视频，大家关注的时候你看对人。